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浩。那么，上两集的话呢，也就是软胶扭蛋之前哦，就是我已经开箱了青龙的 DX 怪兽嘛 Lakyless。那么今天的话呢，就来开箱这一个白虎。白虎的名字怎么念我也忘记了，总之它就是中文翻译就叫做白虎。那么这一次买的价钱呢，也就是原价哦。之前买这个价钱的时候呢，它是有折扣给我的，可是今天去的是另外一间店哦，所以它是没有折扣的。那就按照买的原价哦。昨天星期六哦，那么今天呢已经星期日了，就隔了这么一天呢。它的货也是蛮快，应该是有提早订货吧。总之货来的蛮快的，而且仅剩一盒而已，被我买了。好，那么这个也就是正面的样子，左边、右边，右边是变一个爪子，后面、上面、下面。好，那么封面也就是这样子了，也就是白虎的玩具本身变成爪的样子，还有奥美加用了它的力量变成了那个形态的样子，也是蛮不错的。然后想要看说明书的话，请扫这边的二维码。那还有它的这上面这个夕阳也是蛮好看的哦，白虎在悬崖上面这个夕阳这个场景真的是挺好看的，对我这么说。然后青龙的话呢，好像是在白天，然后是在山上那边附近，它的那个背景图也是蛮好看的。那包装的话呢，也就是这样。然后我们现在直接来看一下玩具本身。好，打开包装。哦，这一次打开的美美的。那里面的话呢，也就长这样的。好，拿出来。叮叮叮。哦，白虎，它是横着的。哦，挺不错的，这么看的话。可是这个黄色对于怎么在现实中看有点沉呢？哼，它这个黄色，打开。哦，好，又拿出来玩具的那个感觉咯。哦，爽。好，这个放另外一边。长这样的，它是这么拿的哦。那变形的时候呢，它是要这么躺着的。那变成蛋的时候是这么拿的。哦，挺不错的。然后它的按钮是在这里哦，挺黑的。我换一个角度了，这个有点太黑了，这个灯光。好，那么正面的话呢，它也就是长这样的。哦，那这里也是软胶哦。这里一整块都是软胶。这里的话呢，这里也是软胶哦。难怪有偷胶啊，有偷胶肯定是软胶。那这个的话呢，这个黄色也是软胶，这里也是软胶。哦，黄色的部分都是软胶哦。可是这边还是用涂装，然后这里的话呢也是软胶。颜色方面的话呢挺不错的。那这里还有它的电池仓哦，这里是放电池的地方哦，它需要2颗纽扣电池，然后它已经放好给你了。那绝缘条拔掉就行。那我就继续看下样子哦。挺不错的，涂装也没有水纹，但水口还是有的。这里还有卡扣，这个卡扣的话呢，应该是为了变成那个爪的时候哦。挺不错的。那现在就来研究看怎么变形和怎么玩哦。好，那么现在这是蛋的形状嘛？那么刚才我已经看了那个变形哦，我已经知道要怎么变了。那现在这个形状的话呢，它是蛋的样子哦，也就是这样的。那首先变成怪兽白虎形态的话呢，是这样子，先把脚移过来，移到最尾，而且它的可动呢是有一种卡扣的，它应该是有那种小齿轮的，然后也没有那种很潮的那种齿轮声音，它是那种很好的那种可动的部分哦。
青龙的话呢，就是直接轻轻的移动就好了。那这个的话呢是有这么样的卡扣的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脚的部分移下来一点，就真的是移下来这么一点点哦。既然这个脚可动也不多，然后再把这个头打开一点，这个是软胶哦，所以不用担心，这一整块都是软胶。黑色这里是涂装哦，就它这边这一整块的话呢都是涂装哦，它的黑色，然后再把头给拉出来，再把它盖回去。那白虎形态就已经变好了。那它的鼻子这里的尖端呢，还有它的2个大角呢，都是软胶来的。那嘴巴的可动幅度就是这么大哦，它就是这么大，就是最原本的这个大小，它不能像青龙就是可以开的很大，因为它这里是塑料，它不是软胶，所以可动的话呢还是可以的。总之挺不错的吧，它的可动。那么变成爪的话呢，首先就是由白虎形态嘛，这个移前面来一点，也就是这个角，虽然只能移那一点点，但还是可以的，就移这么一点。然后手的话呢，放回原位，头部也是把它盖回去。那尾巴这里的部分的话呢，它是可以直接拉出来的，它是不需要卡扣的。那么拉出来以后的话呢，最大的这个爪已经出来了。那这里也是有它的涂装，蛮好看的。那这里的话呢，它有它的卡扣，刚才有所说了嘛，卡扣。那么这里的话呢，也是有它的卡扣哦，挺明显的啊，把它拉下去。好，就这样完成啦，也是真的是蛮小一个的，说实话。那它的爪的话呢，就是没有变完，那个脚那个不是脚啊，它是脚了，只是这个变爪嘛，就是它移来这么上面一点。它这个脚有点太难移了，因为它是用软胶嘛。可是你大力一点是没关系的，毕竟它是软胶，而且也没有涂装，它本身的颜色就是黄色，所以这个可动也就是大力一点也没关系。那么想要变回去的话呢，你们肯定会说，诶，就我怎么变不回来咯？就因为这里有东西卡着嘛，这里就拉不回来的嘛。那我要怎么变回去呢？这里还有一个按钮，这里，玩的时候的话呢，这边是按钮嘛，也就听音效的。那么要按回去的话呢，也就是看这边右边，左边是听音效，右边的按钮的话呢，也就是按了这个小按钮，按一下，再把它拉回来。好，一定要按这哦，按这也就是拉出来，按这拉出来以后呢，好，就是这样就变回来了。也就是变形，也就是这样哦。这个变形有点麻烦了。它没有像青龙那么的方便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就来听一下音效哦。短按8种，然后长按的话呢也是8种。那么变成爪子的话呢，有多少个音效我不知道哦，因为它说明书没有说。之前的青龙的话呢，我不是说有20种音效嘛，其实它还有22种，也就是你的斩击呢放完整，它是斩击纯必杀技的音效呢，它有一个音效，斩击储存那个能量的音效到一半呢，也是有一个音效，而且它还有2种，所以它一共有22种音效啊，青龙的。那么这一款的话就不知道是有多少种了。那我们就把绝缘条拔掉，听一下音效吧。好，按钮在这边哦，第一个音效。第2个音效，第3个音效，第4个音效，第5个音效，第6个音效，第7个音效，
第8个音效。好，这里就是短按的8种音效了。那按回去的话呢，又会变回第1种。又变回第1种了。那么现在我们来听一下长按的第9种。第10种。第10种的话呢，也就是变形哦，跟青龙一样。第11种。第12种。第13种。第14种。第15种。第16种。好，也就是短按和长按的所有音效，短按8种，长按8种，加起来16种。那又变为第9种了，长按的话。那这里就是短按和长按的所有音效。那么现在我们就直接来变形。变形的话，刚才已经说过了，就是首先是这2只脚，还有到这个爪。忘记了这个头，这个头有点容易忘记了。会咻，然后。变爪的音效，好，挺不错的。我的手有点大了，就是我手也不会说它很大，可是太长了，就是有点麻烦拿。来听一下短按的音效吧。那么短按的话呢，它有3种音效，只是第1种和第2种我听起来感觉都差不多。那长按的话呢？那么这样加起来的话呢，有21种哦。这样子我看一下中途有没有。有了22种。有，这样的话呢，就是白虎的话呢，全部音效加起来有23种，那么青龙的话呢是22种，这里我要纠正一下。那这样的话呢就非常的好玩喽。反正刚才前面也说了嘛，那我就直接把青龙的第21和22种直接。好，刚才那是白虎的音效，就是你放太久没有动的话呢，它就是会有那个音效。那来吧，长按是这样的。这是完整的。好，那么还有另外2种，也就是这样的。这也就是之前开箱所没有展示到的，还有多一种，就是最后一种。
好，这里就是青龙我所之前开箱没有展示的21和第22种。好，那么青龙的话呢，也就是这样。那白虎的话呢，没有想到它还有23种，哇，也是蛮稀奇的。对了，拆下来是什么音效？我刚才没有听到。好像和开机的声音差不多诶，如果我没有听错的话。这样的话呢，白虎也就是这样吧。哦，真的是太好了。那么也就只差远古还没出的朱雀还有玄武了。那总之四大神兽一定要收齐哦，毕竟是属于中国风的。哦，那个青龙，等一下我还要变回去。喂，没有手。好，让你们来看看青龙和白虎哦，两个神兽集全啊，两只不是两个，两只神兽已经集全了。哦，真的是非常的好，青龙和白虎，那么只差玄武还有朱雀，听说朱雀好像是最终形态，可是我不敢肯定。好啦，那么今天这一集的话呢，就到这里啦。没有想到呢，青龙是22种音效，然后白虎的话呢，它是23种音效，所以就是蛮特别的。所以也就是说，白虎的话呢，也是值得一收的。而且话说回来，它这一次采用比较多的还是软胶哦。涂装的话呢，也就是银色和蓝色，然后还有一些小细节是用黄色，还有一些黑色。那白虎的话呢，基本上对我来说是挺不错的。看你们喜欢爪子还是像青龙那把剑哦。如果是我的话呢，我还是会选择青龙，然后再到白虎。就看个人吧，我还是会比较喜欢青龙一点的，就看朱雀还有玄武是怎样的吧。好啦，那么今天的白虎怪兽开箱就到这里了。那么软胶的话呢，就到后面再来看啦，看有没有现场有没有现货，就再来看要不要开箱这个软胶。那还是会开箱啦，只不过没有那么快哦。好，那么我们就下一集开箱再见，拜拜。